歡迎來到少主離道魔玩頻道。今天我們來玩魔方計算王的第3款鋼邊，終於也是試模了。這個和之前拍官圖的時候那款是不一樣的。拍官圖的時候大腿做成了白色，現在基本上算是最終的一個顏色定下來的方案。大腿還原了動畫片裡邊的紅腿，這個基本上是沒有問題了。依舊還是先來和動畫片裡邊的造型對比一下，基本上該有的一些元素還原的也是非常不錯的。胸口的一些花紋細節以及腿部的这些造型處理，都在 G1 的結構基礎之上有了一些優化，在體型方面做了一些修正，更符合现如今的這種身材比例。背後來看，兩個槍是可以插在後邊的啊。我們為了對比還原呢，可以把它拔掉。整個的後背也是比較整潔的，并沒有特別明顯的空洞位置，而且整個主機翼的部分也是進行了一個 Z 字折疊，把片壓縮了以後，更符合了動畫片裡邊造型的這個腿部翅膀的大小。雖然說形狀方面不能說100%的去還原，卻也把本身來說非常不合理的質量轉換翅膀明顯的壓縮變小了。頭雕造型刻畫還是不錯的，它其實上邊的這個灰色的料子啊，並不是純白，發點奶灰的那種感觉吧，也因為是全尼龍的材質啊，所以整個的身上都是這種哑光的表面，磨砂的質感。當然，這個料子你就隨便撅去吧，全尼龍的就很結實，隨便掰完全沒有問題。頭部的可動，360度旋轉，注意看，這不是球形關節啊，是一個獨立的脖子轉軸，抬起頭來可以折到90度。肩膀360度旋轉。平舉胳膊，其實這個地方是2段的關節啊，第一段可以折到大概70、80度的樣子啊，根據這段關節再往上就能舉到更高了。腋下這裡也並沒有頭膠空洞，蓋的都很嚴實。二頭肌根部的旋轉，手肘位置2段關節曲臂幅度也是很大的。手腕左右旋轉，腰部360度，腰部打開裡邊的插扣，有獨立的彎腰關節，你其實折個大概這麼大幅度吧，裡邊還會擋一些啊，再多了的話還會有一些脫肉的。不過也擺脫了魔方祖傳的那個 Z 字折疊彎腰啊，這一點非常好。前裙甲打開，前踢的話，胯部這裡是一個偏心的前托軸，所以呢可以舉到很高的幅度。後踢這回竟然也做了一些的改進啊，他把這個偏心軸呢，不是說直接往前凸出來的，而是向斜上方45度的一個偏心軸。所以呢，這個樣子即使說沒有後裙甲，也是滿足了很多大家詬病的這個後踢。其實正常的人類是做不到這麼大折動的後踢幅度的啊。現在基本上可以折到45度左右了，也算是一大改进。側抬90度沒有問題。大腿根部左右可以旋轉，膝蓋依舊是雙段關節，屈腿的幅度非常大，腳踝左右接地90度沒有問題。所以在如今的第三方小比例市場上邊，魔方的產品一貫的定義都是超高的還原度以及超高的可動性，這一點應該是毋庸置疑的。我們來進入這一款並不算困難卻也很好玩的變形過程。首先手臂的收納，把胳膊肘折一個90度，釋放開手臂分開的位置。這個樣子就可以完全的打開，手腕旋轉一個180度，把小的這頭藏在下面，上方這裡貼合就可以蓋起來了。然後順着這個關節旋轉90度，對應位置這裡有一個燕尾鎖扣，把它推進去，然後用燕尾鎖掛上，胳膊就縮短了。這裡預留了2個摳指甲的地方，我們把上方的這塊面板掀起來。接着把前胸甲90度放下來，腋下的這2塊白色和紅色的零件連在一起，側面這裡有燕尾的插扣，通過根部的雙段關節打開插扣，往出翻，把它拉鬆，順着這一塊白色的零件擰個180度，再把肩膀轉下來180度。等於讓中間白色的零件上下換了一個位置，然後再把它往後折，兩邊胸口全部炸開之後，中間白色的核心零件打開後邊的這一節，拉起來，整個的張開，注意和腰後方這裡有一個板子，把這一塊解鎖開，這一塊才不阻擋，整個的張開這一塊之後，
脖子這裡是一個 Z 字折疊的雙關節，填好，完全收纳起来。哎，前方的这里边有一個 T 字的扣子，把机頭這裡鎖住。現在我們讓開了所有的空間，把中間的白色零件旋轉個180度，擰到這邊來，然後中間的這一條白色就可以鎖下來。先把這裡定一個位置。好，這一回在往上扣合的時候就要有先後的順序了。首先这一条扣上來，根部這裡有一個燕尾的插扣，鎖上。先把這一塊鎖住，再把側面這裡的雙關節推進去，推平。把這裡推平對齊之後，側面的燕尾扣子、前方的束棍，還有這一塊紅色的棍子插到凹槽裡，3項鎖扣同時的進行，把它填平。再把尖頭的這一條鎖下來。也就因為剛才說的做的東西很規矩，它的模具零件的精度很準，公差非常的小，很輕鬆就可以對準。第二個，尼龍的材質韌性很強，即使說有燕尾鎖以及其他的扣子多维度同时的插合，只要你变準了，轻輕一扣就是很到位的狀態了。橫平豎直，哎，這個是讓強迫症很滿足的。然後我們來看腿部的變形過程。其實巫師的設計風格現在總結出來一個非常明顯的特徵，就是先來後到，你必須有一個先後的順序腿部也一樣，首先膝蓋這裡又是一個雙關節錯開位置，然後小腿肚子後邊這裡又一個 Z 字折疊，把翅膀拉開，我們稍微往外撇一撇，小腿肚子後方這裡有一片蓋板，順着裡邊撥開插扣，解鬆。然後腳踝90度掰開，才能解鎖開前面的腿板。從這個地方打開插扣，順着這裡邊有一個 Z 字的雙關節往上提，同時白色和紅色大腿內側的一個插扣，我們先把這一塊鎖上。內側鎖好之後，中間核心位置的骨架打開，下方的這一塊打開插扣，把裡邊的這個雙段關節的連桿往上繞。先不要扣合，繞得差不多的時候，把這一塊90度放下來，腳踝放平，這個就耷拉在外邊，先不要扣合。我們把2條腿部全部處理好，就可以左右扣在一起。腿中間的一個插扣，腳底下這個地方看似是個燕尾鎖其實是那種相當於咬扣吧，你直接把它咬上去就行了，不用上下的去嵌合。這個時候翻到底下，後裙甲的中間可以扣起來。翻過來的雙段鎖扣和大腿這裡結合，又進行一個固定，這塊就不會亂動了。現在把2條胳膊翻折過來，順着手腕側面的扣子給它鎖上。最後我們來鎖外側的這一塊，這裡有多少個扣子？看一下，1段、2段，橫豎2個扣子，對應的是白色和紅色腿部內側臉。上方的2個燕尾鎖對應的是上端的2個插槽，前方的燕尾鎖對應的是手腕插槽，所以一共要同時鎖5個扣子，全部放平拉正，往上推。所以我說魔方的精度還有這個尼龍的這個柔韌的舒適程度，就是你變到位了，即使5個扣子也可以一下很輕鬆的上去。另外一邊同樣。只要捏準了，把它們全部对準，同時往上扣合就好了。翻到尾部，剛才中間的這2條插過來，又是2個燕尾鎖扣，掰起來垂直尾翼，把翅膀的關節拉正，最後插上跟背包卸下來的2個前方的主炮。根部這裡是90度折動的軸，插背包的時候翻折90度插尖頭我們把它立起来。整個的過程其實並不算特別複雜，還是很有邏輯性的。唯一就是你需要照顧到它的一個先後順序。如果說順序錯了，很有可能一些扣子就扣不上了。载具形態的還原度对比一下，其實各種元素做的還是比较到位的。該有的一些細節，比如說機頭這裡凸起來的這2塊，以及這一塊過去以後的感覺，整個的機型看起來也是非常的輕薄。底盤來看平平整整。唯一的問題是下方並沒有折出的那種起落架，它做了3個凸起的位置。各個角度來看一下，其實機型的包裹完整性還是非常不錯的，而且各方向的维度锁扣鎖得很結實，
最後我们來變合體狀態，先把機翼這裡折起來，收好。兩個腿部基本上不用怎麼動，但是我們需要拆開側面這個地方，把手臂釋放出來。好，腿這個時候我們就可以再把扣子合併回去，插在一起。打開鎖着2條大腿的後裙甲，把它翻折上去，露出這2個插孔。接着拿出組合手臂的這一塊零件，下方這裡的4處插扣鎖緊，然後蓋子合回來，這2個插孔對應大腿上邊的2個結合位點。主要需要調整的是上半個身體啊，胳膊這裡打開燕尾插扣，把這裡拉出來。旋轉到90度，然後通過雙段關節對折，這裡的插扣鎖上，順着尖頭打開2塊蓋板的鎖扣，前方的2塊紅色90度張開，後方這裡依舊是拉出翻折，中間核心位置往下推這個雙段關節，把這裡張開，然後下折90度，放在這兒，打開這一塊位置。上方的這個尖兒，把它旋轉180度，然後我們再把外側的肩膀這一塊白色零件翻轉180度，肩膀再扣回來歸位，側面這裡就會出現一個插扣，跟這兒結合。把這一塊的肩膀完全提上去之後，依舊打開下方這裡連接的這一塊蓋子，我們把中間攤平。肚子繼續旋轉180度，等於把這裡前後換了一個方向，再進行鎖定、扣合。上半身再調到正確的角度上，最後合體是要通過這裡邊的2個滑槽插到肩膀上邊。也就是剛才我們上邊翻折180度的那個機頭的零件，整個的變形邏輯其實最困難的，也就是上半身這裡前後的一個方向轉換。第一次變形的時候容易繞迷糊，其實你只要對照着計算王的那個造型來變的話，變一次基本上也就掌握了。魔方的計算王現在出到了第3款成员，相對來說竟然第1個光速是變形最複雜的，後邊的這2款我覺得這個變形的難度把握的剛剛好啊，既能照顧到高還原度、高可動性，還能把這个變形的過程可以說是最大的流程化的解鎖下來，其實這個體驗上邊是完全可以接受的。大家覺得魔方計算王這一回的鋼邊做的如何呢？歡迎在評論和彈幕留下你的觀點。這期咱們就玩到這兒吧。